大家好，欢迎朋友们来到天意橡树养生堂，我是杰坤老师。今天是2024年11月11号，这是一个购物狂欢的节日。我们不聊购物，我们继续研究自然疗法养生的问题。大家也可能注意到，最近有一些流感，有一些气管炎就是咳嗽、发烧，这个在医院里又出现了人满为患的局面。那么我们研究传统文化，我们研究自然疗法，有没有不用药，不去医院，通过我们自身的努力，通过我们自身的锻炼，就能解决这种咳嗽，解决这种气管炎，解决这些发烧的方法呢？今天我和大家聊一聊，用橡树化解咳嗽，用橡树化解感冒发烧的一些自助自救的方法。这些方法仅供大家参考大家有问题了，该去找医生，该去医院去医院我分享这些方法是我的学生用橡树化解这种咳嗽发烧难受这些症状的实践，这些实践分享出来供大家参考。你觉得好，那你就试一试；你觉得不好，你不要耽误了去医院求医，好吗？咱们只是一个建议，一个分享。我们研究传统文化的嘛，就想让这种自助自救的方法让更多的人知道。这是我的理想愿天下皆知医，其生民无重病大家都能懂一点医，懂一点自助自救的方法。那么我们避免因病返贫，避免到医院里面遭罪，所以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我分享的是2022级的小荣同学用橡树化解新冠病毒的过程。这是24年3月20号小荣在2022级的学习群里分享他儿媳妇感染新冠的一个过程。小荣是这么说的：杰坤老师及各位老师好，我时间少，主要是给家人和有缘朋友配树，基本都是老师现成树方基础上加减，配树也简单。今天分享救心丸及排毒方的神效。疫情刚开放，儿媳妇和大孙女先后感染高烧 39.8 度，当时即用老师的1号排毒汤022016500038220这是1号排毒汤在咱们这个天意橡树网上有就是针对目前这种咳嗽发烧大家都可以念诵小荣是这么操作的，他把1号橡树排毒汤输到手机里面，用手机播放，另外
写了8条，放在孩子的枕头下面，喝了桂枝汤加减方。当时孩子的舌苔白反胃，采取双向增阳，效果很好。第2天烧退到了 37.8， 也不反胃了，有想吃东西的感觉。第3天基本正常吃饭。儿媳妇很是高兴，说阳了也没得啥，轻松过来了。可能年轻人有点想简单了，太轻视这个新冠病毒了。没休息好，就在家里大搞卫生，累得出了汗，没及时处理，2次感染没重视，就直接吃了一些清热解毒颗粒，吃了2天，感觉心慌没力气，就问小荣，就找她的婆婆啊，问小荣怎么办，这次怎么比上一次还严重？小荣就问她吃的什么药，看了她的舌象，舌象还是白，才知道吃反了药。加上12月下旬大冷天，病情天天加重，吃中药效果不明显，念书又比较懒，不愿念。到第2次感染的第4天，整个人说话都没有力气了，手脚冰凉。当时把小荣吓坏了，他飞快地思索着橡树配方，脑子里呈现出救心丸术和老师讲的快速扶阳方法。点燃艾条，配念诵430、820、650，用粗艾条灸神门、内关、劳宫，10分钟左右，看着他儿媳妇苍白的脸上慢慢恢复。他儿媳妇说，现在有热在慢慢到了心脏，继续念术艾灸40分钟左右，手脚慢慢有了热度。此时的小荣已是大汗淋漓，当时如果送医院可能就来不及。一个是从家到医院没有半个小时，1个小时可能还不能到医院救助，挂号啊，检查呀，从家到医院能用上药大约在1个多小时。那么小荣通过艾灸念诵橡树，这个让儿媳妇转危为安。当时他儿子值班没在家，他的老头又回老家去看望公公婆婆，是自己要是没跟着杰坤老师学着传统自然疗法，根本不懂得怎么急救。真是上辈子修来的福啊，今生才能有缘跟杰坤老师学习橡树疗法。这是小荣同学救助他的儿媳妇和孙女的过程。大家知道3年的新冠病毒让每个人都有亲身的感受感染了新冠没有10天半个月很难彻底好利索，而有的老人可能需要好几个月还缓不过来劲儿，有的出现了新冠后遗症。那么小荣同学根据我分享的橡树排毒汤，那么再加上艾灸，再加上喝了桂枝汤，很快把儿媳妇这种感染的症状给化解了。所以我们这个自然疗法有很多解救的方法，但是咱们这一些自然疗法呢，又得不到这个
网站的认可，经常被为以封建迷信下架啊。这是橡树排毒汤啊，这是五足橡树防疫排毒汤啊，大家有时间可以到天一橡树网上搜一搜。因为前2天我在视频号上发的一些调理身体的案例，因为涉及到封建迷信，视频号不能发了，被禁了1个月，所以我可能发在这个快手和抖音，抖音审核比较严现在快手还可以，所以呢，尽可能把这种方法吧分享给大家，让更多的人了解橡树疗法，让更多人掌握自救自助的方法。愿天下皆知医，其生民无重病。大家在网上找不到的话，那你就到天一橡树网来，这些所有的视频我都传到了天一橡树网，那么你在里面找就行。因为传到这个抖音呢视频号很可能会被下架，目前快手还支持，所以这些自助自救的方法总是留了一个窗口，让大家能接触到。天又冷了，这种咳嗽发烧的人会越来越多，希望每个人都能学一点自助自救的方法，避免到医院去排队去这个打针吃药。好吧，今天给大家聊这么多，祝大家健康快乐幸福。我是杰坤老师我的电话是132-8072-5021，大家有什么不舒服可以给我留言。好，谢谢朋友们。